借由这次微光计划的实兵演练，市政府的跨局处合作跟医院与长照机构的密切合作之下，能够确保居家隔离者的照顾问题。我们希望这次的合作模式可以让我们的居家照护员成为医院在社区的一个最好的帮手，期许台南市政府、安南医院、虎城居家长照机构这次的合作能让市民有一个最好的后盾，也希望成为全国的典范。后疫情时代，我们即将面临社区与病毒共存的问题，如何在社区筛检中进行跨团队的整合照顾，是目前县市政府所积极推行的照顾模式。微光照顾计划就是透过各局处的横向联动来协同防疫，规划一整套完善的照顾流程，让确诊者可以安心治疗。当您不幸染疫时，会有护理人员协助通报卫生局，于快筛站进行高规格防护措施采检。确诊者再由防疫计程车协助接送至医院进行隔离治疗，并启动绿色通道收治住院，快速建置清洁消毒场站，进行筛检站及防疫计程车的消毒环境作业。若确诊者家中有需要照顾的小孩、老人，或个案康复后需要后期专业照顾，也不用担心。卫生局接获通报后，会依据实际需求来启动微光计划，帮助个案家庭安排居家医疗及居家护理，前往个案家中照顾确诊者及需要被照顾者。我们会评估个案所需的日常照料，并可以在定点时间进场为您服务。准备好一人一室的照顾环境，建置远端医疗设备与远端仪器的使用教学，让你不用出门就可以远端看诊。由居家督导及个案管理师协助启动长照照顾模式，使个案康复后的生活衔接可以更加完善。安南医院其实在参加这次微光计划以前，也早就发现了，在去年，也就是民国110年，双北发生很多居家隔离者的照顾问题，所以这次府城居家长照机构找安南医院合作的时候，我们发现我们的理念非常的契合，所以一拍即合之下，成就了这次微光计划的实兵演练。虽然台南市的疫情相对稳定，但是也慢慢的升温。我们希望借由这次计划，成为台南市民这次防疫的最佳照顾后盾。微光计划其实当初会推动，也是源自于不安。那这不安其实来自于我们在第一线服务的居服员。当我们居家进场服务的时候，居服员感受到说家里有人需要照顾，那他也担心自己确诊，有些有孙子，有些有子女。那时候我就开始思考说，对，新北市在去年疫情爆发的时候，他们有结合了不管从医院端、从卫生局、社会局、到交通局、到环保局、甚至到消防局，那各局处的横向连结，快速的去因应个案的需求，然后进场去服务。为了解决这个不安，我开始推动说，那我们台南市是不是同样需要有这样的一个计划、这样一个经验？所以我才请了当初新北市的微光计划的团队下来台南市，我们筹备了半年来推动这个演练。当一个案在社区需要服务，我们很快的就可以把这个服务串联起来，让医院端、让我们的居家护理，甚至是远距离看诊的医师，到我们居家服务员进场的时候，大家都是安心的可以提供服务，而个案他也可以安心的在家里接受服务。